住耳朵。去死吧！叫什么叫？吓死老娘！臭人多作怪。是吴邪。哎，我的手是什么时候受伤的啊？我还全不晓得。大家检查一下，连我都受伤了。这伤口很奇怪，要是我没猜错，是这些黄片的边缘造成的。这些黄片是青铜制造的，它们的边缘就像手术刀一样，划伤时毫无痛感。焦老板，听这声音，这条管道应该非常长，它应该横贯整个山体，连通内城和外城。要是我没猜错的话，之前山谷之所以会打雷共鸣，就是靠这大量的黄片在山体内传导雷声震动。这个管道就是个传音系统，快点往里走。好，走，快点！哎呦我去！妈把破虫子都给炸死了！天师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吧？四妹，震坏了吧？别给震得疼，不长个儿。哎，小妹儿，小妹儿，小妹儿，怎么样啊？不好，脚缠已经钻得很深了。九哥，你有什么办法吗？哎，小哥，用你的血，虫子怕你的血。我的血对他们没有致命的威胁，只会越爬越深。再这样下去，虫子就在丧本的耳朵里产卵安家了。不要掐我呀！哎呀，你别动那只能有个笨办法了。虫子有趋光性，能不能把它引出来？疼是吧？你坚持一下啊！哎，出来了！脚缠钻得更深了，再弄下去会钻进他脑子的。这样吧，冒险试试另一个方法。这是我以前在云南看当地人对付蛊虫的方式。拿一根铁签烧得通红，从皮肤底下刺进去，蛊虫遇到烧热的铁签，马上就会被烫死。这样说不定能保住他的命。太危险了吧！是。我相信你们。坚持一下啊！忍住啊！别动啊！来了，来了！怎么样？才儿的功夫也不了得呀！
回头给我也踩踩啊！怎么样，舒服了吗？哎，好点没有？我跟你说啊，你欠的人情可多了啊，慢慢还吧。听得见了吗？好了，我刚趁你们炸雷的时候，把这儿的结构听了一下。行啊，啊。刘桑怎么样了？他的耳膜受损很严重，如果再受到一点声波的影响，就要报废了。我知道了。我查过了，这些传音柱形成了一个巨大迷宫，看来要在这里待上一阵子了。地方太大了，全都是这种洗浴中心柱。哎，小三爷，怎么样啊？你画的是这儿地形图？是。胖子，再炸一次。再炸一次。再炸一次，我就能听全了。我说不能再炸了啊！再炸你耳朵就聋了。我赌上一只耳朵，给我留一只，够我生活了。这是送给你。我说刘桑，你没必要这么做，我还有时间。你没时间了，吴邪。如果还是找不到出路，还是要靠我的耳朵，而且到时候我就聋了。我想你也不想拖累所有人吧？而且这么一来，我们两清。哎呀，讲义气，够诚意。好，怎么着？没事没事，我认识一个人，治耳鼻喉一把照。不要担心，这里一个哑巴，一个瞎子，还有一个胖子。等你真的聋了，就加入我们。我们是残疾死天猫。什么时候胖也成残疾了？刘桑，怎么样？啊？
你能听见我说话吗？怎么样，陈桑？啊，能听见我说话吗？这是一个多传音柱形成的传音洞。你顺着这条路一直往下走，走到一道门前，那应该就是你要去的地方。你的路要往前走，不能回头。听雷氏，我们到了。就是这儿。到了，没错，就是这儿。南海王地宫的壁画就是这么画的。金水棺材，快找找吧，快，好好看看啊！千辛万苦，苦尽甘来，来回光返照。赵钱孙李，这7个耳朵，他只有这1个耳朵是真的，那其他6个，我觉得是拿刀割出来的。但是这么野蛮的风俗在中原是很少见的。这个族群对于声音来说，应该是非常狂热的追随者。当仁不让，让我们荡起双桨。将军心里话，我是沉默是金呐。金水大棺材，好的。我看看，你看，切尔干尸，这里一共有4具。吴邪，这让我想起了杨大王传达室的那些磁带。天真，你看。都有接口，好像重新剪辑过。这是三叔的字迹，这些磁带是三叔留下来的。放一放。雷声。我这阵子把一辈子的雷声都听了，我都快变成雷公了。我终于知道，三叔还有杨大广，他们为什么要听雷了，就是因为这些。你看，花尼玛半喜，这不是骂人吗？这个。你还记得三叔给我发的信息吗？关于气象站的。我就把你三叔给你那破手机给扔了。
这条短信是用他的方式给我加密的。他原来总跟我打这种哑谜，用这个方法来训练我。这是3属性密码。这个是求财的意思。你看这张，这张是求而不得，这张是权力。求财这个啊，如果真的有用的话，他们就应该把神器和磁带都带走。但这些东西留在这里，就不是很妙了。不是很妙的是你没有时间了。来吧，怎么也得试试吧。放这些磁带，整出点动静来，看看这些柱子有什么反应没有。没用的，录音机功率太小了，这里没有倒挂钟来放大声音，播放雷声恐怕没有用。要等天上打雷传递雷声的时候，它才会启动。我们等不到打雷了。不用等到打雷，关键不是这里的柱子，是外面那些。我留意过，通过敲击，每一根柱子都会发出不同的声音，可以模拟出雷声。古人用自己的方法做了可以模拟雷声的装置，所以这么一来，即使在雷城不打雷的时候，也同样可以勉强启动仪器，照常使用。哎，你们还记得塔林神像下面的青铜柱吗？这塔应该和雷有关。你看这塔顶是青铜的，哎，这应该就是引雷用的吧？这是一根青铜柱子，一个听雷的装置。一共有99个塔林，然后外面的青铜柱一共也有99根，所以塔林一定是跟青铜柱是连接在一起的。青铜柱又连接这里，那么神器应该就在这儿。在不打雷的时候就可以通过敲击这些柱子，模拟雷声，产生频率，从而启动神器。所以，只要我们敲击外面的青铜柱，它就可以把声音传递到这里。一旦频率对上了，神器就能启动。那太简单了，我们就放这个录音机里的雷声做参考，然后我们就敲击那些柱子。试到正确频率的那些柱子不就完了吗？没有你们想的那么简单，99根柱子按照正确的频率敲响，很难的。交响乐队练几十年，也未必每次都对。唉，古代一定不会经常使用这样的方式。凭我们4要练会这个乐器，并且熟练掌握的话，大概也需要3天、3年。哎呦我去！就听这些噼里啪啦的声音，要听3年，打扰了。我们天真没有那么长时间。只有一个方法可以知道。听过同频共振吗？我播放录音带，频率相同的青铜柱会产生共振。我们用最快的速度敲击这些共振的柱子。说不定运气够好的话，也许能够瞎猫敲出交响曲。先试一盘。是这一盘，真像。靠不靠谱啊？就为我们这不靠谱，开始奏乐吧！开始吧。天天。
声把我们敲的声音发展成真正的雷声了。谁？甜甜，你看到什么了？三叔，真的是你吗？后来人，不管你是谁，你终于来了。现在我就告诉你我所有的经历。有个假气象队让我去一个叫十一仓的地方救一个人，那人被存在死档区里，传闻死档区只进不出，从来没有货物能被带出去。但是为了从他们手上救出文锦，我和田有金只好把自己也存进了死档区，想办法把他带出来。三哥，你别走，三哥！三哥，我们找到了那个人，但是田有金对十一仓的财物产生了贪念，他不想走，也不想让我离开。可是我一心只想救回文锦，所以我用了3年的时间，想尽各种办法把那人带了出来。但同时，我也对听雷产生了兴趣。我发现这里可能有淹没在历史里的古国，于是我出来之后，假扮成气象队的一员，探听到他们一直在找南海王地宫。原来真的有一个古国，第一个听雷的是南海王。我抢在假气象队之前，组织考古队找到并进入了地宫。但是我们的行为彻底激怒了他们。我、杨大广、吴学海先后被绑架威胁。他们让我们研究从地宫里带出来的各种文物资料，寻找雷城。雷城曾是南海国的圣地，传说里面有巨大的财富，并且传说中南海王强大的神器也藏在里面，他可凭一切遗憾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杨大广病死了，吴学海疯了，最后只有我一个人正常活着。
后来，我们还是算出了雷城的位置。我被迫带队到了这里。雷城中凶险万分，逼迫我的人都死在了这里。他们不仅没有找到任何财宝，连命都丢了。我也身负重伤。在我等死的时候，我一直在想，我失踪的这些年，我的家人们会怎么看我？我很害怕。走开！吴三省，我们回不到过去了。我怕文锦再也不会回到我身边，我怕我们家的臭小子也恨我的不辞而别。我荒废了那么多年，什么都没得到，一直在失去。就在临死前，我看到了那个传说中的神器。我突然很想知道，这神器真的可以平一切遗憾吗？于是我把所有之前研究出来的雷声密码在这里做了播放。如你所见，这个仪器应该是被雷声驱动的一种上古文明的器械。南海王偶然得到了它，它拥有强大的功能，比如说控制、驱使生物体，甚至可以改变生物体结构。但它没有一个功能可以让我回到过去的人生，所以这东西对我来说毫无意义。作为前辈，我想劝解到这里的每一个人。弥补遗憾，有可能会造成更多的遗憾。不如珍惜眼前人，珍惜活在当下的时间，早点离开这里吧。如果你们能出去，见到我的侄子吴邪，你帮我告诉他，抬头往前看吧。忘了我。再说，再说，要去哪儿？田真，他快不行了，子弹，来不及了，快！我们再试试，平一看，万一能救命呢？弄着干什么呀？快找啊！来不及了，你发什么呆呀？哪盘？哪盘啊？也是我哪个是啊？最应该把绝望都收敛。什么呀？可是我能看，你在这好好听着啊！走，我们处理车珠子。你在这好好听着，哪儿也别去。因为我还有心跳。我以为，如果我变得强大一点，
不需要面对这些离别，不想有一天后悔，只因为自己懦弱。先生，就算我真的走到悬崖边，这是离别，就算你们都说不要往前，太痛苦了。比记忆很伤，原谅我义无反顾。往下跳。谢谢赴汤蹈火陪我走到这里的朋友。为我一个将死之人，并不值得。希望下辈子还能做兄弟。由于我的执念，一直以来伤害了很多人，身边的人也因为我一个个的离去了，而我也不知道悔改。但是到了这个年纪，我大约知道人生可能就是这样吧，有一个个甘心或不甘心，滚动前行，周而复始，没有人能够逃脱。我以为我走的时候我没有遗憾，然而事与愿违，我仍然不能坦然地离开。我对这个人世间有着留恋。我从一开始踏入这段冒险，就一直是个胆小鬼。那个时候有很多人在保护我，随着他们的离开，我不得不自己保护自己。所以，在这最后的时刻，让我变成最开始的那个天真无邪吧。这是最好的结局。再见了，我的朋友们。往下跳。但不是小三爷他们，可能是焦老板的人也进来了，我们必须马上离开这儿。加子孙。